然后呢，这一个参会就更奇怪了，这一场参会这么多的立委，然后有行政官员，还有交通委员会的委员，没有人关心华航罢工事件，怎么会这样子？是不是很奇怪？苏贞昌这个讲法，就是他心中拿不定主意。那朱温是容易拿，因为朱温哈。就你对象是猪嘛？哦，还有呢，对象是猪，猪没有票，而且罪恶的来源是来自对岸嘛？对，我你看这个多好，很好选。那今天这个东西哈，这样也不是，那样也不是，我不能得罪了老公姑姑，也不能得罪嫂嫂，那这个麻烦大了，赶快躲起来。所以他就讲了一个有的没有的哈，我告诉不是他，是他过去一贯的立场完全是矛盾，所以他才不敢有不敢去发言嘛。我画了一根简图嘛，你看有右有左嘛。我们台湾是偏右，很右的，有低薪有高薪嘛。我们台湾是非常低薪的，我们在这里啊，所有世界先进的国家都在这里，所以任何这种敏感的冲突的问题的话，台湾的政府不管是蓝不管是绿，他应该走的方向是朝这个方向。但是朝这个方向走的话，你就要往中间，甚至有一点中间偏左的方向，台湾的政府是不敢的，蓝的不敢，绿的更不敢。好，那要摆脱这个低薪低价，借此摆脱往上走的话，更不敢了，因为我们是一个高度依赖出口的国家，都认为如果不低薪的话，我们国家会完蛋。所以这个事情就他在心里头有千千结，就说这个事情真麻烦。好，那但是我在这里，我要先请问一下，我问在座五位，在座五位哈，那我不算了哈，都是蓝的嘛，都是蓝的哈。那我请教一下，就这件事情，你们站在哪一边？我请问你们站在劳方，站在罢工的技师的这边的，请举手我看看，请举手我看看，一、二、三，一个都没有，没有，我沈大哥，我跟你解释给你听，不，等一下，我会把我立场告诉你，爸，你多少要偏哪一方？我不是说你完全站，你至少偏不了，你对劳方。一点感觉都没有吗？我站在制度面，一点感觉都没有吗？制度面没有，我觉得老板可以看，但是他的很多策略，现在你们是在野了，这个不能够用是非那我们两方来去做判断，我们假定哈，我们假定今天是国民党执政，那你们也是。站在制度面也是没有啊，还是站在制度面呢、啊？不过国民党执政应该会拖十二天才出来讲这个话，是有一个至少也要的提早讲，就算讲执政就不能绝对非常快吧？不是，我们今天可以发生，我跟你讲，而且让罢工尽快落幕。没错，我跟你讲，你这样讲哈，也未免你现在这样讲，我没办法反驳你啊，这个是没办法证明的哈。但是我觉得除了刚才我讲那个基本面，就说右左的问题、高薪低薪的问题以外，我们还有华航基本上是一个。虽然说是上市公司啊，但是关谷是一个几乎是半公半民的一个机构了，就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主导之下的一个公司。如果你跟是石油那个塑化比较的话，华航其实像中油啊，那个长荣呢就非常像台塑石油，非常像。所以呢，今天大家都讲说，哎，用人资本那么高，都是你们这技师拿太多薪水了，是吗？基本上我其实不反对哈。华航就放手让他们去谈，那政府呢站在资方也站在官股的立场，也站在指导单位的立场啊，其实他在底线上面要先跟华航的董事会或者河南先讲清楚，就是这样，有多软有多硬哦，然后呢你去跟那个劳方谈。可是现在政府已经说很暖心不听他们的、啊、不是，他今天奇怪的是苏院长可能不听他们，不是苏院长派的陈其迈副院长，派了郑文灿市长，派了林佳龙交通部长，这三位都是官员哦，而且这三位呢都是外行啊，对航空事业都是外行，这三位呢都是资方哦，但是为什么你们三位代表资方去跟劳方讲呢？你是给劳方很大的面子吗？还是给劳方很大的压力呢？是压力还是面子？我不晓得劳方怎么敢想，哇，三个大官来了。哇、哦，给我们好大的面子啊！他不是让这三个人去跟他们谈呐、啊，对劳方，他是让这三个人跟华航谈。现在是说大家都叫不动，跟工会，跟工会，他说要跟工会谈。那我跟你讲，如果跟工会，工会感受到你的压力也好，面子也好，然后在工会再去跟资方谈，那是真的是政府是乱了套，也乱了脚步，也乱了立场。今天最大的问题就是他等到十二天完之后，他才派这三个官方的代表去跟工会谈。如果今天回到你刚刚所说的话，国民党执政的话，根本就不会让罢工这件事情搞到这个层面。不会让罢工发生。他早在去年八月的时候，当这个工会他们技师工会已经97.8%决定要罢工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展开一系列的
该处理的一些的行动。所以我觉得这整个过程千错万错的部分里面，我们只能说执政团队面对这件事情，我们今天讨论的是太慢处理，而且找不出一个解决的方式。你讲一遍了，还不如讲这多。我跟你讲哈，万安也好，这个智恩也好，你们都讲说，如果我们国民党执政，今天这不问题不会这么糟。昨天孙大仙在这边讲过，2015发生过一模一样的事情。2015年就是事先去跟工会沟通，所以就解决了这个问题。那个时候的时空跟现在也是机师工会的也不太一样啊，因为现在工会是比以前无赖的哦，现在他们也取得这个正式的罢工权，此一时彼一时。一起刚好孙大千的敌，我有他的节目，我给他电工会啊，2015的时候就是我啦，我去跟他们怎么谈，然后怎么样，好像功劳都是他的啊。我认为这种讲这种后头。讲去前面说功劳都是我的，这不好，这不我沈大，你这样子就只能2020国民党在执政之后，如果又发生同样的状况才能证明啦。我告诉你，这件事情的枝节面或者表面的问题，我认为我预测了，很快就会落幕了，很快就会落幕，顶多明天或者后天就落幕了。所以呢，但是我们要趁这个机会去讨论它的 fundamental， 对了，它的基本的问题啊。其实今天哦，中油很难处理哦。你很难让中油破产哦，很不容易哦，中油破产不得了的。但是我认为华航破产没关系，你想起码张国伟站在那里等啊，我来买啊，或者是我觉得民间想买的也很多啊。我觉得华航破产没有关系啊，而且华航破产以后啊，所有的过去的没有办法处理的结构性的问题，这个薪资结构的问题，还有那些老旧的那些哈调卡人去叠人家高薪的人，那些处置不能去的人，那些比你还凶。凶猛的那些老员工们，我觉得要破产，我觉得破产才能处理啊。公开的，而且如果你有破产，这个乌云罩在你的头上的话，我觉得资方跟劳方在有纠纷在谈判的时候，大家心里头会有那个想法的话，大家会比较没有那么强硬。现在两边在谈判的时候，这绝对没破散的呀，你别了，赶紧不搞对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不可以让他们有这种心理障碍。那我觉得华航的根本的本性，它的性质，它产业的性质的问题，如果大家不愿意去面对的话，我们今天救得了这一次，救不了未来嘛。他今天算的结果说，如果听从这个劳方的意见的话。劳方也没有说要加薪，他只是说这个辛苦的航班要多加人而已，所以算来算去他就多了差不多接近4亿的人工成本吧。那加了4亿的人工成本，华航的股票大概要大跌，他大概就是全年都不赚了，你知道吗？那这个这么怎么可以呢？但是问题是，人家长荣做得来的，你为什么做不来？人家的获利率是你的10倍，你不能怪华航啊，华航有很多说不出的苦啊。不过大佬，你刚才的评论也是忽而资方忽而劳方啊，一下子说是华航的整个经营结构有问题，所以呢，如果劳工继续罢工的话，可能会破产。那如果破产的话，就可以处理华航的结构问题。好像又推到说，那反正这些罢工的机师持续下去的话，最后就是走向华航破产。不过你刚才点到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我跟你讲啊，你这是你的结论啊，我叫他们让他们警惕在心啊，你们今天有恃无恐，是其来有自啊。对不对？这样他们 keep in mind， keep in mind。我没有说鼓励他们罢工到破产为止，那是你讲的啊。不，我是说，就是他要警惕这件事情，就是告诉他们说，你不能够就为了这件事情罢工坚持到底嘛。因为你如果坚持到底的话，你可能整个公司都倒了，那根本就没有这家公司了，那你还罢什么工啊？那这件事情其实为什么苏贞昌要拖这么久？是因为基本的核心价值没有办法拿捏。对于这2015年国民党执政时期。华航的机师工会第一次取得罢工权，取得罢工权之后，国民党的处理方法我们有不同的意见。我们说不能够完全满足机师的方法，因为后遗症太多了。果然后遗症已经一直研发出来哦。去年的时候，那么机师工会要第二次的罢工，也取得了罢工权。然后在这一次里面，他们也同意6个月内他们不会行使这个罢工权，那么进行协商。那没有协商完成，所以他们就实施了罢工权。实施了罢工权了以后，当然就会对于乘客就会造成的一些伤害，这是必然会发生的事情。但是我们觉得劳动部部长跟这个蔡英文的态度都是不正确的。为什么说都是不正确的？我们要问的是他的正当性，也就是说到底是劳方比较有理还是资方比较有理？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大的问题。昨天我们就已经在强调，就是说这次的机师他们并没有要求他们要提高他们的薪资，他们只是在强调他们的飞行的时数
那么在超过七小时、八小时跟十二小时的时候，你要不要增加人员，让他们本身有时间可以休息，让这个飞行的安全能不能得到更多的保障？我觉得重点就争议在这个部分里面。林佳龙当时在回应的时候，他就已经提到华航的问题是结构性的问题，是人事性的问题，所以他应该要对华航进行改造，也就是说机师的比重、地勤人员的比重，还有就是空服人员的比重，以及行政人员的这些比重，那么所有的结构里面，你已经发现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你应该要进行改造。你要不要什么时间给我们一个时间表，说你要进行改造？我觉得现在解决问题的办法是这样子，也就是说，当劳资双方在进入第二度、第三度协商的时候，我觉得现在都在诉求于舆论，谁比较有道理？谁比较有道理？我觉得应该要有一个参考值。什么样的一个参考值？我觉得我们应该把全世界前十名，而且本身在飞行安全以及在有盈利的这些航空公司，他们的机师的飞行的情况、飞行的条件、飞行的环境，我觉得来做一个参考值的对照表。我觉得这样的情况才是最有道理。那我这边列出来前十名，也就是说，飞行航空公司在全世界被评为全世界前十名的航空公司，而这个航空公司里面飞行安全是被最认定的。第二个又有盈余的几个公司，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介绍。第一个，新加坡航空公司目前排名第一，去年排名第二。例如说以亚洲来讲，全日空；以我们台湾来讲，长荣在全世界排名第五名，国泰、南海航空，我将一列出来，我想已经看到了很多的航空公司都在亚洲，而且这些亚洲的这些航空公司都在全世界192个国家中排名前十名。华航的机师的飞行条件跟这一些航空公司，例如说跟长荣、跟新加坡、跟全日空，他们拿来做对照，对照以后，如果机师工会的条件跟他们是相同，那我们就很明显的就看到了机师工会的诉求是有道理的，他们就有道理，那他们就站在正当性、站在合理性上。你资方反对，你资方要打压，资方就不站在合理性，不站在那么其他的条件上。资方说你们这样子要求就要增加人事成本，我们又问国泰做得到、长荣做得到、新加坡做得到、全日空做得到，你华航为什么做不到？你华航为什么还会赔钱？那就代表你华航的冗员太多，为什么不清理出来？我们昨天就已经要求你把你的人事的结构，我们不是要求每一个人的薪资，我们强调是你把你的人事结构的透明化，让我们知道它是怎么样的部署。那么跟长荣对比、跟全日空对比、跟新加坡航空对比，我们来看看合不合理。第二个问题就在于，我觉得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吃完饭以后还要特别讲说，这个苏贞昌说他过年还跑去忠孝东路一段一号的行政院道路上班。其实我不知道行政院院长是每天要去行政院打卡吗？还是他任何时候都是要上班？他宴请立委是不是也是上班？他去视察是不是也是上班？他局中开会也是上班？他协调事件是不是上班？他到总统府那边跟总统见面也是上班？他在各个地方都是上班，所以不一定要在于强调你在春节的时候自己开车跑到忠孝东路一段一号的行政院大楼啊，说我要来上班，这个叫什么？太矫情了！我觉得太矫情就是假先。我对于民进党很多的假先很有意见，我觉得要回到真实率真才是合理的。